十号的交界那边会有几只蜻蜓，那个水流瀑布的地方。鳞片打起手，那就来杀轰龙吧，来吧，反正时间快不够了，可以啦，10分钟内把它杀掉，快点，我对你们有信心，叔叔妹，快10分钟，剁死他！我做起了。别问我来这边干嘛，我再看看有没有仙人掌。因为我有一只花是在这边捡抓到的啊，仙人花。好了，你们在哪？我已经在跟他打了。好。走路中。对。代步中。你看。这么大声，谁都知道长枪从后面戳过来了，就会闪了。你戳过来都不讲话的。啊，还要生气了？没有啊。我手段换一下。有有有。头部嘞，哦，然后这边又有一个蜻蜓的点，就在你们那一区，这个洞这边会有个蜻蜓的点，我这里，它就在正上方啊，就这个洞门口徘徊，哎，还是这里啊，反正就是这个平台附近，我那时候抓到一个，他说，可惜了，还差一点点。看到整个傻眼，我要捡瑞士。冲啥？皮笑。丢四个可以让他僵持的，敲你头，敲你头！啊，没事，我起来了，我补。哦，高低差，高低差。没事，没事。那你今天上班如何？有没有被同事欺负？你在问谁？你呀、啊，这边只有你上班啊。为什么被欺负？会啊。不会啊。有没有像那个妈妈在关心小孩子第一天上班，在学校有没有被欺负？非常奇怪的。动了。哎、欸，我先下来去。哦，他动了。来乱收喽！叫嘞！叫嘞！你尖锐石了，是我们死灭龙石了。啊！我的刀割被转掉，剑切刀割，回天！如果发现3秒内是没有补血，那就代表补是在挂他。对，补是在打怪，没看血量，不然就是在看台。哇，
哎、欸，真的，我以前都是挂别人台在玩游戏啊，包括《魔物猎人》啊。好猛、喔！那这个为什么没有拿回去？这个交给谁的？就真的，其实自己比较喜欢看台啊。拿多久？哎、欸，你的尾巴，我要回去挖。哇，可以啊。我帮你吃个鬼爆炸菇，冲吧！不理我，好啊。你在跟我讲话吗？干！你们看你的耐力条瞬间发光。哦，有，感受到了，我现在感受到了。算了啦。你很不想完成每日任务呢？干嘛这样？干嘛撒娇？我来啦！不用担心。敲，敲可爱。你在干嘛？我想说在上面丢飞翔爪。还想。应该等下还可以再一次。嗯。饿了。啊。叔叔呢？骷髅头了。可以抓了，嗯。啊，我丢捕获弹。我没有带陷阱。我没有。陷阱抓掉了。我身上都只有种子跟粉丝那个鬼人药那些的。没关系，我有地洞。啊！我看到一个。哇啦！看到啥？看的。没事没事没事，他看不到他看不到。有，他往后退了。我怕。我、哦、身上好脏哦，你看。RHT 不在这啊，战袍。不上头，跑哪？矿也是很重要的一环啊！哈哈，环环相扣。好了，让你们解完啦、啊！哇！持续大大小。我还有个黑小龙，我也是啊，我跟你去打吧，奈斯。我们打、啊。等一下打大一打那个打大一那个、啊、荒地的黑角龙啊。对啊。四地。探险队归来，我来。我来啦。力战的嘛，对不对？啊？嗯？就力战黑角龙啊，节操的节操的就力战的人啊，不是吗？是，没错。对啊。是啊，力战的普通角龙啊，力战的普通角龙。哦，你要力战的黄角龙。对，我要黄角龙，我不要。我去重置一下我的那个任务啊，我的任务被。哎，你
承接任务，我要去从、我去动。他去刷新他的调查任务，他想要赚尖凯鱼。我的调查任务全部都是狩猎鸟龙种跟牙龙种，是不是想虐烧鸟、来。所以 要打巨魔吗？打。打。分辨。啊？阿超，你进了没？还没，我在看东西。还敢看？我们来去上个厕所。干嘛？那我去尿尿。那我先开了。哎、欸，你还没开啊？喂，开了，回来了。哦，我要去厕所。我有阵子蛮喜欢绿毛虫的，我一直都蛮喜欢绿毛虫，因为那时候我自己画了一只很可爱的绿毛虫，哦，是用那个像素画的，我很喜欢像素风格的东西耶。我那时候玩的是漂流幻境，可以自己设定工会的图，然后就用像素画一只很可爱的绿毛虫。绿毛虫真的很棒。要说水妖鸟在我旁边。结果我还是算第几那个哦？还是算什么？哦，还好，就是那个啊，报酬减少。哦。死掉画面都会卡、欸，好恐怖哦！我等你们进来再叫吗？我在自杀啦！哎呀，那吃不完吗？我突然看到还是进去了，吓我一跳。那我叫了，我看你过去，快进来。可以先叫啊，我进去自杀一下就好了。呀、我真的觉得你们很霸气耶！当时那不是你们啊，是你们之外的人。那个繁星的房间明明是我自己的房间，你们就很喜欢在里面蹭。哎呦，炫鸟从我身边经过。蹭
你应该是可以互动的房间太少，然后跑去我房间玩。哎，我说帮忙炸，快疯掉了。我听不懂。没有啊，就楼上啊。你有看到有个繁星两个字吗？哦，我有啊。嘿，那个是我以前还常蛮常在这边互动的时候待的房间。现在比较少待了。黑角龙小金呢？不需要，可是还是要打。啊，感觉不是黑力战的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这黑角龙不是？嗯，是因为没有六，还是要六等啊？一般的魔物不是五等吗？嘿，嘿，是出 bug 了。是怪怪的。对啊，我等级没错吧？没错啊。五等啊。没错啊。怪怪。好，怎么都不知道同居晚睡。说明是六啊，那就升到六吧。我来瞄一下有没有那个。哦，黑角在那边，很怕。那你房还有火药不？我是太大一点了嘞，哦，你小老板你那个。哇，这么远都看得到，你警戒范围多远啊？你在骑龙哦？没有，在等你们了。好，来开始。我在啦。哦、好了，我来了。在等。我在哪个地方啊？啊，怕。等等。啊，补充货色，我就想带王太刀哎。上啊。上啊。我穿一下准身衣装。我怕。不过他应该是会立刻钻进去的，没有哎、欸。这个是谁啊？古代龙。有人来。啊，都行，帮我乱一下子。我走错路了。软啥？好，好，再下一秒，看那边。我走错路了，抱歉。来了，啊，歪了，烂东西，没歪啦，不够远呐。好，不够近呐、啊。好，乱了。有机会，这里。哇，火星造风王力，哎、欸。真好哎，他都不知道有没有。哇靠，这么凶。他是不是腿也可以软啊？可以啊。怎么又软到头？管你腿。喂，所以林佩你有玩世界哦？我们要征求多一点人陪我们打那个林世龙。我们这边到底有没有名次龙团啊？现在没有啊，你看到就只有这边啊。对啊。算江江跟猎魂的话，也才六个啊。对啊。猫之翼七个，八死了。他追追，他在下分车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输输输输输输没事。还有谁？这样七个嘛。然后追追吧，追追还好吧？追追等一下还没起来啊。起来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。不过还没起来疼。你是有出来的，你还够强。那再来，我想一下有谁。
黑月，黑月的话，讲几个了？九个。十二个的话，应该就蛮够的。有了。就是一个人多刷几朵呢，可以的。哦，啊是你啊，对不起。不是啊，你青奴为什么一直要上啊？我想说，我在努力断了呢，不是软的呢。啊，对不起。没差啦。因为我想说他在七层就比较好。嗯，在骑乘。刚刚有人骑乘吗？有啊，我骑乘啊，我骑着啊。啊，我骑着你就继续射啊，你没事骑。安沃哥没有软化，所以啊，你要跟我讲啊，不然我永远在你不知道干什么啊。忘记讲。哼。哪里啊？这里。是。看不到。哎、欸，你看，就像之前一个造谣的，不知道是谁讲的，真的是忘记是谁讲的，说软化的部分是可以重置的。好像是我、欸。妈的，晕观众。不是啊，我觉得是可以重置的啊。我就听你在讲。是造成伤害会显示第二次啊。上去它会显示说造成伤害，你按、啊、你骑第二次还是会显示一次造成伤害啊。所以我在想它是不是能重置的啊？它不会说你骑第二次它就不显示啊。他不是小金吗？怎么可以从胯下经过啊？太屌了！散了，怎么不散？炫鸟列车，炫鸟列车，咻！哎、欸，有？没有啊？生气了。救我了，这次还闪不了。
第二次麻了。那个头是可以抓的啦，是可以抓的，抓的，就抓吧。那我就麻醉了。还有抓，他还红眼呢、啊。好了，最后一次冲了。尾巴我来了，不对了，那就叫一只角龙出来吧。好，五等的话，角龙应该会是力战的吧？有可能，因为角的话可能要六等。我就去叫角龙。九头十六，十六头可以讲。这时候就是爬文的时间了。我更新小金、欸、哦。更新什么？小金。这只比之前猎的那只更小。小。看看我们更新啊。我没有注意看。来了，黑力战角龙没错。没更新，看来你的真的很小。嗯，你想看看吗？不想。出来吧，大银蛇。小刚哥。对，我还没找古代中锋呢。第十名，你也在看吗？你的笑是什么？被发现了！叮叮，叮！哎、欸，他走了。走去哪？回去，被跑，被赶紧跑了。哎、欸，他消失了。钢龙啦，钢龙出现了，没关系，我还有15只可以叫。被吃掉啦，吃掉啦，还敢偷吃啊，钢龙！我讲说奇怪，他怎么突然走回去了？哈，跟当初的那个谁啊？谁啊？不知道是哪一只，我啊，对啊，斩龙啦。没事啊，你没看过凶柴龙出来两次都被吃掉的？你这多气呀、啊！各种剖腹啊，很夸张啊！凶柴龙先把灭尽龙吃了，灭尽龙再把凶柴龙给跑了。再叫一次，赶下。锤子使用率第八名。鬼人分身。怎么上升了？我上次看明明第九。你要知道，青弩才第十而已。有啊，甘龙走了。多送一只馒头。嗯。力战馒头吗？嗯。走啦。走。角龙。油亮亮。超绿的。黄金色的。我都没有古种啊，不少。要墙壁吗？要啊，啊要么就是 你旁边这边啊。我已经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、欸，他怎么突然软了？不是有，nice， 是不是你？
自首。哦，抱歉，我下来。有了，应该不是吧？刚还没打到他呢。那帮我软下。好，都没有侦探号出现。感谢。还可以去。第二次。哦，他头上有。好。破了，狂怒火爆龙、啊！哦，有了有了，绿战的弯曲角，是是是是是。你卖鱼。白鱼多的跟山一样，不需要。是。哇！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卡住了哦。没有。没有啦。欸、太小了啦，那个。哎、欸，晕了，晕了，晕了！反！拜托，我被麻了，又被麻，又被晕。好啊。我知道有人傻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谁。我来看一下对话记录。Nice 的、啊，我看到 Nice， 一个是 Nice 的、啊，是不是讨厌我？哦，哎、欸，蛮哥过去了、欸，要不要杀两只啊？啊，你也不会杀粉救啊？啊，那就不要杀、啊。好、啊。叫破喉咙也没人来理我，就只有奈斯听。捡石头。努力战斗这么有量吗？看起来比较特别。抹过油就是力战了、欸。对。嗯，讲讲。我的掉落。你的掉落是江江？没有。为什么江江？我的掉落。哦、怎么又是假墙区？我总看到有人吧？有人在采矿挖骨头被马、啊。我就是走到一半被马。他预判我走到前面的位置，直接盯我。我没有九桃，那什么？哦，这就不信了。你还是要信一下啊！那你讲这边是软假的哦。我那边那天是因为打金银哎、欸、金火龙吧，被这边墙骗到很无力。
上好。有事号吗？有，你要睡是不是？睡了。哇，完美的位置。撑住，我帮你吃一颗，帮你吃一颗蜜药。哎，我这些弹药可以再买，再买一次。嗯，太断尾了。知道我们的企图很明显，你还敢挖？我要引过来。哦，那个头部啊，你挖到了吗？啊，没有啊，我在打、啊。我已经在挖、欸，来挖一下，快快快，可以挖，可以挖，可以挖 ，HD 可以挖了。还在钻呢，我怕。人、啊，他怎么追得是我？啊、你要睡他、啊？对啊，你要睡他。我没有子弹啊，因为要睡他的。我他不知道你没子弹啊，他会怕、啊。你刚刚没有讲你没子弹之类的啊，我们都不知道啊。对啊，还可以装、啊。你骗过队友了，就骗过敌人。我在捡核桃了。哇，他又可以装。把乐跑了。啊，抱歉。他累了没啊？看也是还，我要说一只黑脚了。啊，抱歉，撞两只哎，这真是越来越过分了哦。还掉了我。好呢。垃圾。来。正。垃圾龙。垃圾，蛟龙。好，这么有趣。哦，想喜欢这边墙是不是？好，那喜欢左边那边墙，左边的墙。这边，他说他喜欢这个面墙。有看到了。叫啊！还转呢、啊？流转怎么在这？啊啊！人多地方。冲啊！哎、欸，是没看过，可怜。已经残成这样子了，还要被虐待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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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卡了！你卡了？我画面又卡了！哎、欸，好恐怖哦！发生什么事啊？刚刚太激烈了，你受不了。真的哎、欸，怎么最近都这样子啊？是。来干嘛？干嘛？我以为会撞吗？他整个人往我这边撞过来，
掉了，啊，点完了。